嘛，因为寒流咧，我那好一挂这高山的学校，今仔是停课咯。这是桃园市为着高海拔复兴的高级国小八零加三公加光华国小四学校，因为结冰路程处惊危险，今仔是停班停课一天。啊，甚至漳州后山某四学校嘛，调整出今仔日中昼对当下课咯。伫咧桃园市复兴区华林村的八零国小。海拔高度1230公尺，是桃园市内海拔上高的学校。三十晚出现-3度的低温，一早起也出现结冰落霜的情形。这边寒流真强。除了八零国小、复兴区，还有光华国小、高二国小、三光国小四间学校拢停课一天。早上起来那学校的状况就是结冰然后整个巴龙地区就是也下霜这样。像目前学校呢，就水就没有进来，因为结冰。那甚至之前还会有爆管的现象。主要昨天是有那个雨，感体感温度感觉就是比那个实际温度再降很多。今天的话状况又很好，我们太阳出来之后哈。那个没有昨天感觉那么冷。第一波寒流级的冷空气一来，全台湾温度随降来。一早起，复兴山区有出现短暂落雪情形，树叶顶拢是白白霜雪，日头一出就开始扬，路面变正骨，爱注意。主要是考虑山区的山路、那交通动线以及路上的状况，作为安全性的考量。那学校会采取补课的因应措施。因为这边强烈寒流，关山可能会落雪，新竹县政府也决定，伫漳州乡后山下、新光、九里、玉峰、秀峦四间小学，今仔日中昼就放雨，无上的课零工接报。记者综合报道。